吴妮娜、咪咪桑，大家好，欢迎收看6月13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高双双。好，现在开始带您来看到台日国际扶轮亲善会在13号的时候是拜会了花莲县政府，并且是捐助了台币14,264,462元赈灾募款给04、03地震的灾害，希望这一次受到赈灾影响的乡亲们早日重建家园，回复到正常的生活。那么县长徐正伟亲自致赠感谢状，代表花莲的乡亲表达诚挚的感谢。县长徐正伟表示，感谢杨敏生理事长善心善念，在花莲有难的时候不吝伸出援手，发挥善心是一份令人敬佩的力量。04、03地震灾后重建之路漫长艰辛，许多民间企业、社团以及公庙纷纷慷慨解囊，展现人与人之间互助扶助的精神。但重建之路漫长，非单一花莲县所能负担的。为了能够长期系统化的进行重建，希望灾后重建条例在中央立法顺利通过，才能够有效的协助重建，让花莲早日恢复繁荣及安定。我想刚才大概看了片子，那我们现在的进度状况，我们昨天还在开最后一次的那个重建特别条例的一些修正调整的部分，因为我们应该是这个现在已经进步二读了，然后之后会进到协商，然后在今年的7月中旬应该就会有结果，那未来的重建修缮的路就会更加的顺畅。那所以我们昨天还在开这个部分的细部会议，那目前我们跟我们所有的总监报告，我们现在大概是1900多户的受灾户跟荒灾，那再加上我们自己县政府强拆的部分有18栋，现在都已经拆除完成、拆除完毕。那现在该重建的已经提出了围绕重建或都更的部分，现在已经这个集合式施改一步都开始提出来了。好，那北滨街的16、20、18、22、24。这几栋4栋的部分也开始在做围绕的这个围绕重建的部分，其实这些的重建都已经开始在上路开始在走。那另外就是修缮的部分，提出弱城补偿的大概现在有50案已经提出弱城补偿。那这些会不会跟我们未来的重建特别条例会不会有抵触？不会，因为现在都在走行政程序，是不会有抵触的。未来7月中旬如果重建特别条例通过了，那中央开始行政院要编特别预算之后，就可以特别预算编出来，经过立法院同意之后，就可以给我们乡亲最大的支持，就是大地震造成观光以及经济冲击更甚以往，对外交通更是一度中断，可能造成下半年度景气短时间无法恢复，导致各地游客对花莲旅游仍有疑惧。花莲县政府积极推广县内旅游补助，鼓励各社团县内旅游住宿，更欢迎各地游客走进花莲旅游购物，品尝特色美食，体验多样丰富的自然人文之美。记者张华报道。